韩国歌手唱中国大热影视剧主题曲，难听还是惊艳。国民妹妹 IU 演唱三寸天堂，让听众梦回步步惊心。金世正演唱《追光者》，情感直接拉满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年年泪都觉得自由。有的爱像掉一旁头，却依然相信彩虹。女神林允儿演唱的这首《小幸运》，没有字幕，你能听懂歌词吗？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，能为我对抗世界做决定，能陪我淋到雨，一步步就是你，一尘不。Running Man 成员演唱邓丽君的《甜蜜蜜》，虽然很认真，但这发音实在不敢恭维呀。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，好鲜花我开在春风里，开在春风里。主唱郑恩地演唱的《那些年》，高音部分完全 hold 住。